有時候傷風感冒病好咗，但偏偏咳極都咳唔完，難以斷尾，點解咁呢？大戰之後必有傷亡，當染上傷風感冒，俗稱打敗仗之後，雖然好返，不過可能導致支氣管嘅上皮細胞剝落，咁係需要時間重建㗎。而破壞咗嘅天然屏障就可能誘發炎症，引致咳嗽。同時，傷風感冒後呼吸道仍然處於戒備狀態，所以較易反應過敏，容易受到刺激，誘發咳嗽。一般都可以服用成藥舒緩咳嗽，但如果持續超過3星期未好返，就盡快求醫啦。以上資料由幸福止咳系列提供。